我是亚梦，欢迎收看我的视频。那云外镜正式加入卡池了，那我们现在来换一下这个 SSR 的随机召唤券，看是不是云外镜能不能一发入魂。来吧，云外券。我是亚梦，欢迎收看我的视频。那今天我们来换一下这个京都决战的积分啊。那大家也知道，这次京都决战是以失败告终嘛，所以 SSR 的那个召唤券是换不到了，所以我们就换一下其他的，比如说这个头像框，然后这插画一会儿再说吧。我们先换一下体力，如果积分还够的话，待会儿再换啊。首先肯定先换这个体力了。体力不用说，这个是最重要的，剩下的往后靠。然后这个体力，然后还有什么奖励呢？黑蛋啊，这个黑蛋肯定要换啊，黑蛋是一个稀缺资源。然后再换一个5星的白蛋啊，太古也需要换一下。然后蓝票肯定要换了。然后另一个蓝票。然后勾玉。200勾，然后100勾，然后5星凤尾达摩肯定要换啊，这个懒得干了。然后是，然后换点什么呢？我们还有50万的积分啊。换点什么呢？4星达摩，蓝票，御魂加成，御魂加成。然后5星达摩，然后蓝票肯定要换啊。再然后换点什么呢？6星转换券，青帝鬼也换了啊。剩下的我觉得没什么好的啊，醒觉材料我肯定不会换啊，因为这个即使给我也不要。然后神乐灵到时候转换一下，转换成太古或者斗鱼，然后这个也换一下。现在还有42万。这个差不多了，基本上换的就这样了。剩下的话，要么是皮肤券，要么是 SR 的随机召唤券、随机碎片啊。这个到时候再说。这个3星达摩肯定不会换啊，3星太好干了。那基本上也就换的差不多了。
没什么可换的了。这个百鬼夜行门票我现在并不缺啊，我有500多张，所以不太需要。剩下的真没什么了，基本上特殊的话是插画啊，这个大神逆鳞先换一下。插画的话，到时候再说吧。现在再看看，到最后一天我们再换。那基本上也就没什么了啊。好吧，那这就本期视频了。那感谢大家收看，那拜拜了，拜拜。